12月4日晚，杨云更新微博晒儿子杨阳洋唱野狼 disco 的视频，并称儿子你的眼睛呢，能睁开不？视频中杨阳洋坐在车内系着红领巾，嘴里唱着，全身也跟着舞动。有意思的是，杨阳洋全程闭着眼睛，一副自我陶醉的样子，非常的可爱，引得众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，自我陶醉瘾太可爱了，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